友佳佳在西门町河岸留言举行迷你演唱会，一连演唱多首成名曲，并在台上大开自己减肥的玩笑，逗了全场观众。如果我减肥之后，我就会变纪晓君哎，你们你们要佳佳还是纪晓君？是不是？今天是我的场，你们当然说是我。每年跨年都献给工作的佳佳，久未回部落过新年。音乐伙伴保姆特别送上家乡小米酒，让佳佳一解乡愁。为答谢歌迷支持，佳佳也邀请同门歌手叮当和五月天的玛莎提供奖品，让粉丝抽红包试手气，提前过春节。演唱会除了开放歌迷点歌，佳佳也演唱多首隐藏版歌曲，包括首次翻唱王菲的《我愿意》，表示情人节快到了，鼓励粉丝勇敢告白，也笑说自己单身一年，期待真命天子到来。中央社记者孙仲达台北报道。